前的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大家午安，欢迎透过我们的转播一同欣赏2022年跨联盟篮球邀请赛。阿平诺最后拿到了进攻篮板，阿巴西飞了进来哦，直接是跨过了阿提诺上来得分。嗯，高位跟阿巴西的 handle， 两个人之间的组合去找到阿巴西的机会，命中距离，哇，这个球是一个空心入网，走了前面另外嗨。再往前，阿巴西跨一步，这个球中距离抛投，他也有抛投的能力。阿巴西的攻击手段就本来就非常的全面。阿巴西自己想要切进来，转身看到篮筐有空间，直接抛出去。阿巴西在弧顶来带，阿巴西欧洲不跨进去，一步跨掉了阿提诺。阿巴西决定投了，三分球空心入网。阿巴西决定自己打进来，中距离这个抛投出手，他还是打进了，非常夸张啊！对，非常夸张了。攻击的手段，这是第一颗球，去利用单手的一个变速。后来呢，加速以后做到 step back 的一个攻击武器，都比较偏向外围的地方。啊，再来说外线准了以后呢，对方会开始有所对位，那我们就可以看到阿巴西在禁区里面大量的攻击，或是像这样的一个欧洲步接一个高抛投，去避开后面所有的一个脚步。哇，到这个画面到目前为止，阿巴西已经展现了多少种攻击的一个手段。对，这也是为什么他是这个赛会里面最会得分的球员。大家可以看到他在前面的四场初赛，我们看前面的四场初赛来讲就好了，每一场的比赛平均的得分可以来到30分，这就是他在场上这么疯狂的一个表现。比较三分的一个尝试，阿巴西拿到这个进攻篮板，净算 M1。 阿巴西直接发球，而且要卡他的居然是高景伟，有个 mismatch 的一个状况。将军想要挽回颜面的三分球，但是太偏了。哇，现在最大的问题真的就是投不进。对培训队来讲，就是投不进，但是别人怎么投怎么进。打眼很闷，心里想说啊，这样也进。罚球也罚进，29分了，阿巴西。当球没有办法进的时候，气息也不顺；当球一开始投进，什么东西都通了。林伟汉给到篮底下，阿巴西假晃，最后放到封数。其实真的可以算算林伟汉第四节到底传了几个助攻。对，他们还是可以追去争取最高的一个荣誉。是，他们应该是整个比赛，就像你刚刚说的，整个平均年龄最小的一支球队。